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小韩。冬季天气寒冷的时候啊，很多朋友的车子底盘下面就会发出异响，特别是德系车，像大众、奥迪、宝马这部分车型，甚至有些朋友的车子可能跑2-3万公里，一到天冷呢，就会出现嘎吱嘎吱的异响。那我们去检查的时候啊，发现底盘下面的胶套、球头呢，并没有什么问题。虽然这种响声呢不影响汽车的行驶，但是呢听起来非常的烦人。今天呢就带大家了解一下，出现这种声音一般呢都是什么问题引起的。朋友们可以看一下啊，在我们汽车底盘前面这个位置呢有一个稳定杆，就是这个东西，两边呢是一个球头，左边一根，右边一根。在稳定杆的中间位置啊有一个这样的胶套，它就是固定稳定杆的。当我们车辆上下运动的时候啊，这个稳定杆和这个胶套呢是会相对运动的。我现在把它给拆掉啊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这个螺栓呢已经拆掉了，一边一个啊，这个是固定这个稳定杆胶套的一个卡箍，然后呢这个就是一个胶套啊，它是一个橡胶的啊，把它取掉，大家看一下。大家可以看一下啊，这个就是稳定杆的胶套。咱们跑起来以后啊，车辆上下晃动或者是左右晃动的时候啊，这个稳定杆和这个胶套是会在里面转的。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稳定杆，现在这个位置啊，已经磨得非常亮，这就是时间长以后啊，它已经有磨损，而且手磨起来呢，这个稳定杆这个位置呢有一个台阶啊，这个孔呢时间一久它就会变大。像一些德系车啊，奔驰、宝马、奥迪呢，虽然这个孔没有变大，但是因为冬季的时候啊，这个胶套变硬以后，稳定杆和它摩擦呢，就会发出嘎吱嘎吱的响声。大家可以听一下这个声音，啊，就是这种声音啊。咱们装到车上以后啊，跑起来它的摩擦力更大，响声会更大。咱们看一下这个新的和旧的对比。大家可以看一下中间这个孔，这个旧的现在已经明显偏大，新的呢还是非常小的。它装到车上以后啊，因为它橡胶比较软啊，不会异响，而且呢这个孔也比较小，所以它就不会产生嘎噔嘎噔的响和嘎吱嘎吱的异响。所以这个胶套呢是非常重要的。如果咱们的车跑的公里数不大啊，胶套的孔没有变大，材质变硬的，我们可以通过往里边抹黄油的方式呢缓解这种异响。但是抹黄油呢不能彻底解决啊，可能过一个冬季可以，到第二个冬季呢还是会出现异响的。这就是因为这个材质的问题，我们可以直接换一个新的，这个东西呢也不贵啊，几十块钱一个。但是有些车型呢换起来可能比较麻烦。现在我们把这两个新的给装上，大家看啊，这个新的现在已经装上了，上面白色的呢就是新的啊，上面带的蜡，这个呢装上以后它不会出现响声。现在用这个撬棍撬一撬，大家可以看，几乎呢是没有什么间隙的，非常的紧啊。这种胶套啊最容易冬天的时候发出响声，像咱们底盘下面这种响声啊，它还是不一样的啊。如果是这种球头损坏的话，它会出现嘎噔嘎噔的响；如果是这种胶套的话，它呢就会出现嘎吱嘎吱的响。特别是冬季的时候，只要冬季的时候底盘下面出现嘎吱嘎吱的响声啊，基本上都是这种胶套的问题。那很多车的胶套呢，它是可以单独换的，但是呢，大部分车啊，这个胶套咱们买不到这个原厂件，很多都是副厂件，它是不耐用的。原厂件呢，一般都是和这个虾质壁是一体的，除了一些德系车。那像这种球头啊，基本上损坏呢，只能更换这个总成。像这个车的球头，大家可以看，这个地方呢是用铆钉铆起来的。我们即使买到这个球头呢，咱们是不容易安装的，所以说呢，球头损坏只能更换总成，胶套呢，可能有些车型呢提供单独的，只要能买到，你可以单独换。汽车底盘的异响，不同位置它发出来的响声是不一样的，比如球头的响声和胶套的响声就不一样。特别是冬季的时候啊，胶套是非常容易产生响声的。好，朋友们，今天这个视频呢就到这里，希望能帮到大家，谢谢大家观看，请关注小韩，再见。